在一片郁郁葱葱的群山深处，隐匿着一条无人知晓的瀑布。瀑布飞流直下，水雾弥漫，仿佛天上落下的银丝。每逢日出时分，阳光穿透树冠，在水雾中折射出七彩的红，仿佛仙境一般。小倩从小就住在这片山林边缘的小村庄，村中的老人们常常提到这条瀑布，说那里有神灵庇护，凡人不应轻易涉足。然而，小倩从小就对未知的世界充满了好奇。她从不相信那些古老的传说，反倒被这片瀑布的神秘所吸引。她常常独自一人穿过村外的林子，沿着山间小路，一步步接近传说中的圣地。终于有一天，她鼓起勇气，决定一探究竟。那天清晨，阳光透过云雾洒在山间，小倩穿上了自己最喜欢的白色衣裙，带着简单的食物和水，踏上了通往瀑布的路。山间的小路蜿蜒曲折，越走越显得荒凉，只有鸟鸣和风声陪伴着她。渐渐的，小倩耳边传来了隐隐的水声，那是瀑布的声音。当小倩终于走到瀑布跟前时，她被眼前的景象深深震撼了。瀑布如同一条银链从天而降，水流击打在岩石上，激起层层水雾。阳光在水雾中形成一道美丽的彩虹，仿佛为这片山谷增添了几分仙气。小倩呆呆地站在那儿，目不转睛地凝望着这一切，仿佛时间在此刻停止了。就在这时，她忽然听到了一阵微弱的呻吟声。循声望去，她发现瀑布旁的一块大岩石上，躺着一个身材高大的男子。他衣衫褴褛，显然是受了重伤，脸色苍白，双眼紧闭。小倩心头一紧，立刻跑了过去，发现男子的衣襟已经被血染红，显然伤得不轻。她毫不犹豫地从包里拿出随身携带的药草，为他止血包扎。这个男子名叫大川，是一位行侠仗义的江湖侠客。几日前，他在与一帮恶徒搏斗时身负重伤，侥幸逃脱后躲入这片深山，试图靠山中的清泉疗伤，然而体力不支，最终昏倒在了瀑布边。小倩仔细地为大川处理了伤口，又拿出自己带的水和干粮，轻轻地喂给他吃。大川虽已奄奄一息，但在小倩的悉心照料下，渐渐恢复了一些体力，睁开了眼睛。当他看到眼前这个衣着朴素、面容清丽的女子时，心中涌起一阵温暖。两人简单交谈后，大川得知小倩并非武林中人，只是一个山村里的普通姑娘，但她的善良与勇气却令他十分钦佩。大川因伤势严重，无法立即动身离开。小倩决定留下来照顾他，他每日在山中采药，为他调理身体，精心照料他的饮食起居。两人朝夕相处，渐渐产生了深厚的感情。大川虽是个侠客，平日里惯于独来独往，但在小倩面前，他感受到了久违的平静与温暖。小倩则被大川的坚韧和温柔深深打动，内心的情感悄然滋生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大川的伤势逐渐好转。一天清晨，当太阳刚刚升起时，大川站在瀑布前，望着远方的群山，心中充满了感慨。他知道自己迟早要离开这里，继续行侠仗义的生活，但此刻他的心中却多了一份难以割舍的情感。小倩，大川轻声唤道，我不能一直留在这里，我有未完成的使命，但你对我的救命之恩我永远不会忘记。小倩站在他身边，听到这番话，心中一阵酸楚，但他强忍住泪水，微笑着说，大川大哥，你有自己的路要走，我明白的。我从不奢望什么，只希望你平安。大川看着他清澈的眼眸，心中一片柔情涌动。他伸手轻轻抚摸着他的发丝，低声说道，若有来生，我愿与你长相厮守，守在这片山谷，永不分离。小倩再也忍不住泪水，低下头轻轻抽泣。大川将他揽入怀中，两人静静地站在瀑布前，仿佛这山水也在为他们的别离而叹息。翌日，大川辞别小倩，踏上了新的征途。小倩目送他离去的背影，心中百感交集。他知道，从此以后，他的生活中将少了一位重要的人，但在他心底，大川的身影将永远铭刻。
从那以后，小倩仍旧时常来到瀑布前，独自一人静坐在大岩石上，仿佛在等待着什么。每当她想起大川，心中便涌起一阵温暖与悲伤交织的情感。虽然两人无法再见，但他们的心灵却早已紧紧相连。岁月流转，山中瀑布依旧，唯有小倩的心中多了一段不朽的记忆。她相信，无论大川身在何处，他们的心灵始终会在这片山谷中相遇，像那道永恒不变的彩虹，映照着他们的爱情故事。